澳洲男大生在台误食老鼠药命危，在日前搭乘的专机回到澳洲治疗，而检警持续的追查发现，整起案件是疑点重重。因为男大生的女密友公称丈夫过世了，但是哦，他在台湾是根本没有结婚的记录，甚至呢，在男大生送医的时候还翻译错误，误导医护人员。警方现在在女子家中搜到了老鼠药空瓶，由于她的说辞反复，目前已经列为被告，限制住居。一口洁白牙齿，阳光笑容，澳洲交换生孝雷去年十二月来台湾当交换学生，却因为吃进老鼠药差点丧命，专机送回澳洲。警方追查24岁的孝雷有一个45岁的女密友，孝雷要去补习班前都在女密友住家备课，两个人在交往还是单纯交朋友还要追查，但女密友家里搜出液态的老鼠药空瓶，案情的确错综复杂，列被告。女密友说辞反复，一下说是因为老公死了自己想喝老鼠药，却被检警发现无婚姻记录，女密友又改说因为和孝雷吵架所以买药，最后又说是不想让孝雷离开台湾。网上护理人员爆料说，当时有一名女子介入医疗过程，翻译错误，断章取义，检警也在追查，指的是不是就是这名女密友，乱翻译有没有恶意动机？超级我要反应中毒多蓄意，而且是急性的，因为老鼠药其实就是他有加了一些臭味剂了，有臭味的老鼠药被混进葡萄汁里，到底为什么孝雷喝下肚，一度性命垂危。检警除了侦讯女密友之外，也对他进行强制处分，列被告，限制住居，等孝雷的供词才能进一步了解真正动机。记者刘子林、敏州台北报道。